六儿，皇姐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皇姐，你看，这有没有你要的草药？没有。那我再去找找。我这有，草药在这儿。谢谢。都伯，你们怎么这么有默契？你这么了解他要什么？去收家，还记得吗？嗯。六儿，忍着点疼，我们一起帮你。没事没事，已经开了。六儿血流不止，该怎么办啊，郡主？占星，需要水吗？谢谢你，姬冲，但沾水怕会减弱紫姜草药性，现在还不能用水。好了，让他睡会儿吧。摘星姐姐，原来你也会出捕兽夹，你就是头儿，念念不忘的那个很特别、很善良的女孩吧？不是，乖，睡吧。走吧。我送川王与王妃回去吧。都伯，请留步。今日一切，并非代表我对过去有任何的惦念，只是为了救孩子而已。我与你私下仍是不共戴天，为大局，我暂且放下私怨，望都伯明白。我知道。